现在多数的游泳池都会透过这个加药机自动来叫氯消毒。不过呢，要是这个加药机故障或是人为疏失导致氯超标的话，就有可能会导致氯中毒的发生。通常呢，眼睛会非常的刺痛，而且呢，呼吸道会感到灼热，严重的时候恐怕会丧命。所以一旦呢发生有不舒服、眼睛刺痛，或是会觉得呼吸道灼热等等，要尽速的冲水送医哦。那么业者其实也为了防止这样的意外发生，除了2个小时会检查机房之外，他们也会透过这个人工半个小时检测一次，避免造成氯伤害。水流转呀转，通过机器流向地下室，看似不起眼的机房，正是每座泳池的心脏。所有的水都得在这儿加氯消毒。泳池水和氯在循环筒中充分混合，再回到水池里，但一不注意，余氯量恐怕会亮红灯。职业者大约每2个小时会检查一次余氯量，一旦余氯量超标，就会立即按下停止按钮。随时掌握泳池酸碱度和余氯量，除了巡机房，业者也会每半小时人工检测，免得机器秀逗。机房跟泳池更是得装通风扇，还开窗维持空气流通，降低氯伤害的风险发生。要么就是说机器这边有人故障，然后它可能检测到说，余氯不够，它就一直狂加药，就是没有去巡查或者说定时去检查这个我们的余氯这个量的部分。一般来说，余氯含量得维持在0.3到0.7 ppm 间，万一低于0.3 ppm， 可以透过人工加氯或是确认加药机有没有故障。如果余氯超标，则先关闭加药机，停止投药。万一数值降不下来，就得补水，甚至撒硫代硫酸钠，降低氯含量。现代化设备省时间又省人力，但意外还是可能发生。万一游到一半，泳客闻到浓浓漂白水味，或是皮肤痒痒，甚至像咳嗽，得小心，很可能泳池已经余氯超标。是你可以跟业者反映，或者是说选择上来之后大量用冲水冲洗。泳池是夏日运动好选择，活动前确认场馆通风有没有异味，随时注意身体状况，以免不知不觉间受到氯伤害。华视新闻陈建安、沈丽蓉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